法律 101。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听德州中文台在今天星期四为朋友们带来的法律 101， 我是胡美健。我们再一次的和这是林志豪林律师带给朋友们接下来的节目，欢迎听众朋友们一块收听。来，我们先欢迎林律师的参与。林律师早，欢迎参加。早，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早。早，欢迎林律师啊。在这里我想我们啊很快啊，现在已经到了十月、十一月、十二月最后三个月了啊，我们现在到了下半场的下半场了，所以今天我们先请林律师看一下，十一月马上就要大选投票了，现在移民方面，尤其在边界方面的，现在也我们在德州这边的话，总统拜登也没什么办法了，也得要加强维护这个什么围墙啦、巡警啦，都要就现在都在节骨眼上面，双方的拉锯战，而这也成为了在未来投票的一个蛮大的议题。所以现在也想请林律师来谈一下，在现在的移民政策和现在移民法律方面，我们有没有什么需要关注的？未来有没有一些比较大的转变？呀，目前的那个发展是蛮混乱的啊，我们把几个最近比较新的发展跟大家介绍一下。好，然后大家可以自己做一个判断。一个就是说那个工卡，你知道那个很多人他必须要申请工卡啊。嗯。那你知道现在工卡的期限是多久吗？工卡的期限是多久啊？期效不是期效啊？对。它的效期是多久？两年。OK。好，那你知道原来是一年，后来延成两年吗？对啊。对，那政府为什么要把它延成两年呢？为什么要延成两年？人手不够，要处理那么多案件，来不及了，所以延长一点。答对了，答对了。哦，我真的，我这么聪明啊。是，没错，没错。但是呢，那个在9月27号的时候呢，移民局又发出新的消息来。嗯。再延。哈？继续延啊？那现在要延成多久你知道吗？刚才是两年，现在是四年 double 吗？比四年还要再多，要延到五年。哇，那我们要鼓掌咯。这对于很多在尤其在申请政治避难的这个客人来讲，这当然是一个很大的消息啊。嗯，知道最早以前是每一年都要延嘛。对、哦、那后来变成两年，那两年的原因是因为政府处理这延期的申请呢，一个工卡延期申请竟然要花到一年半的时间啊，所以他干脆就说那算了，你只要有送在，只要有送上来，我就给你延两年。嗯哼。那现在呢，政府说东西真的是积延太多了，所以他现在呢要把工卡的效期呢最多延到五年啊，所以如果你申请到工卡呢，他最多可以给你到五年，这是好消息啊！那大伙不是挺开心的吗？对啊，所以在申请政治避难啊、取消地解出境啊、转换身份啊等等的这几类的客人，都有可能会拿到五年的这个工卡，所以这很开心了、啊，这是好消息了。所以一开始林律师先带给大家的是，这个。人手不足，我们这个应该来讲另外一种的好消息哈，不能都是负面的，换个角度看是好消息。好，但是第二个消息就不是好消息的。OK。嗯，因为第二个消息呢是9月13号的时候，我们在德州的南德州的联邦地方法院的一个判决。那这个判决宣告说打卡违法。OK。OK， 但是现在还是确定的、啊、还是还在上诉当中？目前还在上诉当中，因为这个是南德州地方法院嘛。嗯，地方法院之后，然后要到联邦的这个那个中级法院上诉法院，上诉法院之后肯定双方又会继续弄到那个最高法院去。是，所以这个到最后要有一个定论，还有蛮长一段时间。嗯哼。但是不管怎么样呢，就是按照这个
9月13号的那个南德州法院的这个判决呢，就是打卡违法，所以政府不能够再接受新的这个打卡的申请啊。嗯，但是如果你现在已经有了打卡的话呢，你是可以申请延期的，政府在接受延期申请啊。嗯，那打卡呢，就是 defer action for childhood arrival 嘛，就是说那个小时候，对，小时候进来，现在可以继续合法留下来。对对对对对，那这个对于很多这种正在上学的学生啊，或者是刚大学毕业的啊，这个其实对他们的影响都很大。嗯哼，那我记得有一次看到那个数字是说影响大概66万人左右吧，好像是。嗯，那66万人对于美国这么一个大的这个移民熔炉，当然它的数字是比例算是很小，对不对？嗯，我们有几千万个那个非法的移民在美国，66万只是这几千万的1/10都不到。但是呢，你单看66万，这也是一个蛮大的数，是蛮大的数字啊。所以这个是目前有一些，因为我们并不是说华裔里面就没有拿打卡的，还是有。你像我们办公室就有好几个是华裔，然后拿打卡，嗯，在工作在上学的。所以这个消息给大家提醒一下，就是说目前您不用担心，如果您已经有的打卡，目前你不需要担心。但是呢，这个还是要注意一下这个新闻啊，看看这个案子的走向是怎么样的。是，对。那上一次有跟大家讲过，就是说，那个5月12号之后，嗯哼，那个如果你是透过第三国家偷渡进入美国的，那个不能够申请那个政治避难的那一个transition 的那个 ban 叫做 pathway 的那个 ban，嗯哼，那个案子呢，目前还在联邦的这个上诉法院里面审，嗯，好，那。但是目前的情况是法庭呢他都还是会接受你的那个申请。OK。589的申请。嗯哼。反正最后呢我说看来那个案子会一直搞到最高法院去。但是现在就是说虽然在加州现在已经就是说打卡是违法，而德州我们现在也没有办法再接受新的。但是以往旧的这些就还他们还是保有他们现在的 status， 不会变成违法，不会被我们说驱逐出境啊，或者是说要想办法重新改变他的身份，现在还没有。对，他如果已经现有 DACA， 然后有 DACA 给的工卡，他如果期效到了，他还可以跟移民局去延延五年，有工卡的话他目前是可以继续延的啊。OK， 那但是呢那个最后 DACA 这个 program 啊，这一个种类，它最后的那个命运是怎么样？到底是能够一直持续的延，或者是最后会被作废？那最后就要看那个这个案子最终的走向是怎么样啊。嗯，那我刚刚在讲的是那个拜登政府的那个 pathway ban 啊，嗯哼，是那个是因应我们之前讲那个 Chapter 42。那他到期之后呢，然后因为之前就是在川普政府的时代他以疫情为由所以禁止那个非法移民入境嘛啊，嗯哼，那但后来到了5月11号过期，所以5月12号拜登政府就施行了这一个 pathway ban， 那说如果你是透过第三国家，例如说你可能飞到比较多的路线可能是飞到厄瓜多，嗯哼，从厄瓜多不管怎么样慢慢往北走，最后经过那个墨西哥然后进美国，这个所谓俗称走线的路线啊，嗯，那个这个走线的路线呢，5月12号之后呢，如果按照这个 pathway ban 是你在路上你经过的国家，你或者你在这些国家你申请政治避难被拒绝，嗯，或者是说你能够证明说你如果停留在那些国家你会有极重大的这个生命安全的这个的担心，是啊，或者是你有急迫的这个医疗的需要，否则的话是不能够申请政治避难啊。哦，那这个这样子的那个条件一推出来，
当然很显然就很多的这个移民团体就会非常的不满嘛。对呀、啊，这个跟我们原来的预想或者原来的这个期望解读，这跟那个民主党的这个基本价值好像就不一样了，就非常的违背、uh-huh. 啊。那所以就提出了这个诉讼。那这个案子呢，在一审的时候呢，是判那个移民团体赢。啊、uh-huh. 但是到了这个上诉法院的时候呢，他那个上诉法院说 ，OK， 这个案子我得要慢慢听审。但是呢，他先 stay 他的那个效力，就是说。就算说一审判他赢，但是目前呢，那个效力呢，因为还没有终审，所以政府还是可以继续施行他。嗯 ，OK。但这个东西最后呢，他一定会继续打到那个最高法院才会决定。嗯哼，是政府或者是法院，他不能够说这段期间他就不接受申请啊，他就所有的东西都停下来啊，对不对？嗯。所以目前呢，不管是政府，不管是政治避难办公室，他们都还是有在接受申请。然后如果你五个月到了，申请之后五个月时间到了，你还是可以申请公卡。那至于说最后你到底能不能够申请政治避难啊，或者是说最高法院的那个结果是怎么样，那就要看最高法院怎么说。那有一种可能，那当然这个就要看后续怎么样子发展。什么样的可能呢？就是说我们打比方来讲，如果那个这个联邦的上诉法院花个两年的时间、三年的时间去决定这个事情啊、嗯，然后到了上诉法院呢，到了最高法院呢，时间再拖一下，所以有可能三年之后你才知道这个 program 到底是合法不合法。哦，那有的人他可能在这三年之内，可能在那个移民法庭的案子都已经结束了。是有这个可能，的确。所以这个将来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问题的来源啊。好，那我们现在再来讲一个第三个事情跟大家 update 一下的。好，就是大家知道啊，现在这个其实从2014年开始政治避难申请，那我现在讲的是在法庭外面的，就是我们讲的 affirmative 的那个申请，就是你是合法入境，然后你在一年之内提出政治避难申请，嗯，那基本上从2014年之后就几乎都没有在面谈了，那面谈数量极其的稀少，嗯，啊，极少。那当然这有很多历史原因了，我也讲过很多次，啊，那但是不管怎么样呢，他还是有多多少少在面谈一些。那例如说在那个疫情期间呢，我们好像有一个还是两个面谈。然后在这疫情期间面谈的话呢，政府他为了要保命，所以面谈的时候是要保命还是保密？对，保护这个那个面谈官的命。哦，是要我以为是要保密，也保护当事人的命啊，因为、这个、真的是要保命啊。对对对，疫情期间大家可能没有办法想象我们是怎么样子面谈的，啊、因为我去过两次还是三次。那疫情期间是面谈官在一个办公室 ，OK，、我的当事人在第二个办公室，视讯，然后我呢在第三个办公室，哇 ，OK， 然后翻译呢政府提供在遥远的某处，然后面对他的那个电脑，所以我们就四个人都面对电脑，然后在那边谈话，在那边谈这样子。那在疫情前呢？就是说在正常时候的那个面谈是那个就一个办公室，然后当事人跟律师就坐在那个坐在这个面谈官面前，然后你自己带你的翻译进去，翻译也就坐在旁边，所以就是四个人同处一室。嗯哼 ，OK， 所以这个疫情间的这个做法当然也是因为史无前例嘛，那也是特别的经验。那像我刚刚讲的，就是说在疫情期间你去面谈，这个翻译是由政府提供的啊。嗯。但是呢，从今年的9月11号开始，政府宣布从9月13号，就是宣布之后的两天开始，嗯，你必须要自己提供翻译了。啊，就是说你自己必须要带翻译，政府不再提供翻译啊，因为政府提供翻译，政府就要帮你付钱给这个翻译，他又没有给你收钱。
那这个对于登日避难的客人来讲其实不是太大的问题啦。但是这个翻译，对不起我打个岔，这个翻译是不是一定要有 license？ No， 那个在那个移民方面的翻译并不像法院一定要有 license， 所以重点是在于说他不能够是跟你有那个利益关系人，不能够是你的亲属，然后呢那个他的英文中文或者说跟你讲的语言他都能够流利的回答转换就可以了。OK， 所以这个没有说一定要，因为一般来讲我们讲到翻译尤其是跟法律相关的都必须要么就是法庭指派的，要不然就是他是有这个 license 的这个翻译的专业。所以但是反而在这个刚才林律师提到的在移民的这一个现在的话这一方面还不需要，我可以带我的亲戚或者是我朋友的孩子或者我的朋友我的同事，只要他能够中英或者就是他只要能够双方沟通他就可以，只要不是你的亲戚啊，尤其是 不能是亲戚哦。对，那个但是像那种什么表哥表弟那种比较远的啊，那一种是 OK，但是不能够是你的配偶啦、父母啦、子女啦之类的。 OK， 了解。那讲到翻译就顺便跟大家提，就是说如果你在法院啊，我现在所讲的法院不是移民法院，就是一般的那个county 啦或者是县州的那个法院里面，如果你在 Fairbank County 的话，你在 Fairbank County 会帮你提供翻译，要付钱还是不要？要付钱啊。但你在 Harris County 你就一定要自己准备翻译自己付钱。问我为什么，我也没有办法，因为这个可能是 Fairbank 的一个福利吧。好，但是这种福利朋友们谁愿意去享用这样子的福利，代表说你有法律纷争你要到法院去，就算法院提供免费的翻译你还是要耗时间啊，你还是要耗自己的精力，还是要花费啊。所以这当然是对不对？但是就是说因为你知道翻译所费不止啊，尤其是在法院里面的。因为目前我们那个在市面上找的有这个 license 的翻译一个小时都150-160块200块的都有。是啊。所以你想想看，开一个庭下来那个翻译 charge 个几百块几千块这都很正常的。所以毕竟那也是一个蛮大的一笔开销啊，等于说帮客人省了这么一笔开销。OK， 所以这个呢在这里呢就好吧，我们 Fairbank County 这个 Fairbank County 提供免费翻译，但是 Harris County 的话法庭里边如果你需要翻译请自备自己付费，有没有这样子然后税收的比较高。这个就不知道了。那我想问一下在Harris County 的这一个翻译，只要不是就是你的配偶你的直系亲属朋友同事都可以，一定要有 license。Harris County 一定要有 license， 一定要有 license， 但是只有在移民庭那一个翻译可以不用有 license。 对，所以其实在 Harris County 那个翻译就那么两三位等于是那个独家生意了基本上。是哦。对，因为只有 license 的极少，所以我也呼吁我们的听众朋友啊，如果你的英文的那个程度还不错的话，那你又想要有一个还不错的那个工作或者职业，去考这个翻译的 license 其实是一个很不错的工作。容不容易考？我是觉得就是我们用的这几位的翻译的英文都算不错，所以我觉得可能也不会太容易考。所以这是为什么我前提就是说如果你的英文程度真的很不错的话。还有他这个翻译的话是不是要求他必须是 Harris County 的 resident？ 那不会，你只要有在那个德州法院能够出庭的翻译，你可以从外地请来都可以啊。OK， 好。所以并没有限定说这个翻译也必须要是在这个州，在这个县里面的这个居民。是。好，朋友们，时间很快，现在8:56马上57分了。今天的法律101呢，和林志豪林律师呢，带给大家
这个精彩的内容。马上我们下个月在和林律师讨论的时候呢，我们可能要听听看林律师有没有一些故事，因为有听众朋友说，林律师的故事啊，这个不都是真实的，而且呢听得很入味，然后希望有机会能够请林律师多分享一下在这么职业这几十年里边点点滴滴的啊，这一些难忘的这个故事。也许在下一次的节目当中，如果有机会，我们可以邀请林律师分享一下吗？ OK， 好的，好好。那么再一次的谢谢林律师参与今天的节目，谢谢林律师，和您相约我们下个月继续空中讨论，谢谢。 好拜拜。